그럼 두 번째 스피커로서는 중국 인민대 경제학원 부원장이신 리우 루이 부원장을 모시겠습니다. 여러분 박수로 환영해 주십시오. 어, <laughs> 首先我的 首先，我得感谢财团，这个非常感，要特别的感谢财团，因为今天到会的请来的中国的嘉宾当中啊，只有我是唯一得到了财团的财政支持，到韩国做了一年的研究。我是两千零一年至零二年在韩国，呃，这个首尔国立大学，当时还不叫首尔国立大学，当时叫汉城国立大学。 来来做研究的。我的合作导师是这个康关汉，康关汉很很遗憾的是，康关汉教授去去年去世了。通过在这一年的研究呢，我自己的学术轨迹也发生了一个变化。因为没有到韩国之前，我的研究的学术聚焦点主要是在国内经济、国内问题方面。但是由于这样的一次经历以后，我的视野、研究视也就增加了。 对这个东亚问题，哎，对这个亚洲问题，以及乃至整个世界经济问题的一个重新的视角，这是对我个人来讲是一个不可逆的一个一个变化。所以，这个我得非常感谢财团。那么，我这个今天带的题目呢，实际上是在我到韩国之后开始关注的一个问题。 所以呢，这个实际上有今天来了有其他一些嘉宾啊，他他们他们谈这个问题可能比我更具有这个权威性，因为他们是一开始就是搞、呃、研究这个中国对外经济贸易政策的。我呢，做作为一个半路出家者啊，贡献我自己一点看法。我谈谈这么几个问题，我主要集中在中国的贸易格局的变化。 以及下一步中国在周边国家的贸易，呃政策上呢会做哪些调整？首先，我们要确认的一个基本的前提呢，就是习近平政府上来以后，中国的对外经贸政策有没有改变？这据我个人观察呢，中国三十年来讲，已经形成了对对外经贸的一些延续一致的这个政策。 这一点呢，我想不会随着这个领导人的耕地呢会发生变化的。那我概括一下呢，有三个核心的政策要点是不会发生逆转的，不会发生变化的。首先是开放，对世界的开放，中国对世界的开放是使得中国成了世界经济的受益者，尤其是在加入 WTO。 当时在加入 WTO 之前，国内有很多学者做了很多演算，说我们加入 WTO 会有哪些损失，比如说汽车行业会失业九十六万人，然后 IT 行业也会这个很多企业就不复存在，然后医疗行业就基本上就被外来外国的这个药品啊，基本上就赶出市场。 做了很多这样危言耸听的估计，但是 WTO 加入以后，十年以后发生了什么呢？大家都可以看到，WTO 对中国来讲是一种新的、高速的这个增长。所以，这个开放的这个理念，我想换任何一个政治领导人，他都不会去改变的，这是最基本的一个政策点。当然，第二点也很重要。这个第二点呢，是注意在开放过程当中的安全性。 我想，这个安全性在历届政府当中也是非常小心翼翼的，呃，维护的。比如说，我们这种开放性体现在这样几个方面：首先，我们的开放是逐步开放，是渐进式的开放，不是像某些国家一下开放。我就我是八月份去这个越南参加会议，越南他们的这个一个教训就是他们的金融市场开得太早了。 他们开得太早，以后这个最后他们失控了。越南曾经在这个国内来了一场深刻的金融危机，就是因为金融开放的。那么我们中国在这个开放这方地上，的确是走的路子是对的，这是一个安全性的表现。第二个安全性的表现就是注意这个对内对外的平衡性。虽然这个工作很困难，要把中国的国内的因素跟国外的因素平衡起来考虑，事实际上是很难。 做的，但是你主观上有这个意愿去做它，你就会避免发生一些全局性的失误。所以这也是在开放那个当中体现出来的一个安全性的考虑。第三呢，就是保持在一些我们国家所需要的能源啦，还有海外投资啊，以及国际的通道这些方面的安全。最近几年，中国的能源需求啊是越来越快，所以我们的这个能源对很。 对海外的依存度越来越高，不像美国，美国现在开始降低了对海外的，比如说石油的依存度了。中国的现在的海外的依资源的依存度还是在增加的，所以这个在开放当中，怎么样保证我的能源通道，我的这个海外通道，保我的呃对外投资不发生这个损失，这个也是对中国提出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当然，这个安全性始终是政策当中要考虑。这是第一、第二。 第三呢，就是这个多元、多元化的开放，就是、说不能是呃，把这个中国话讲，就不能吊在一个树上啊。我们经济学有一个通俗的道理，就是鸡蛋不能放在一个菜篮里啊，这是多元。这种多元既是一种安全性的考虑，也是我们满足国内需求的一种正常的需要。 这个也就会带来一些可能国外对我们的批评，比如说我们跟全世界的人愿意跟中国做生意的，我们都做生意，那西方国家可能就会有一些人权标准来指责中国这个跟谁都做生意的这件行为。但是这一点说老实话，我们是有我们中国人自己的这个价值判断标准，这是我概括的这个基本点。那么这三个基本点，我想应该是在习近平时代。 延续下去的。但是这个由于这个政策的推行啊，我们观察一下，从这个胡温体制以来到习近平和李克强这个执政这这十年当中啊，我们的外贸格局发生了哪些变化？我觉得有几个变化我们是可以看到的。首先是我们的经济的依存度越来越高。 啊，G G D P 的预存度已经超过了百分之六十，就是进出口的贸易占到 G D P 的百比例百分之六十。那么我们的这个贸易伙伴增加了啊，越越来越多的增加，这个我不详细说了。那么还有呢，就是我们积极的、深度的参与了一些国际的区域合作啊，这个组织，这里边中国是很积极的扮演了这些角色的。 我这有一个数据可以看出来，但是就是由于这个这个积极的这个对外贸易政策的十年的变化呢，也发生了一些对传统贸易伙伴的关系的改变。这个我挑选了一些我们在改革开放三十年来一直是作为传统伙伴的出现的。那么，当你们看到在这个十年当中啊，这个贸易伙伴的呃虽然还继续保持，但是他们的地位实际上已经在。 这个有所变化了，不变的可能就是这个欧盟，哎，欧盟的体制，这个这个这个图形的下方啊，都是欧盟，这个比重基本上十年没有变化。中间这些呢，有一些轻微的变化。那么最显著的变化，实际上是对日本的贸易伙伴的变化。在十年前，我日本对中国的进出口贸易总额是占到了百分之十五点七，但是到了今天。 到了二零一二年的时候，它已经下降到一半左右了。这个日本对华的贸易的下降啊，不是因为有钓鱼岛的这个冲突才突然发生变化，它是在这十年当中逐步下下下移的。这个是非常引起一个争议的问题。我我昨天刚从日本过来，那么在日本讨论这个问题，日本学者也有一些他们的看法。 这是我们看到了进出口的这个变化，那么我又把它分开了，就是进口方面的变化和出口方面的变化，但这个变化跟那个进出口总额的变化其实趋势基本一致，它就是反映了一个最明显的变化，就是这个对日经贸关系发生了重大调整，而其他呢，像欧盟呢，包括东南亚这些国家呢，基本上都是稳定的，那么这里可能有些变化是美国。 这样一这个这样的一些在金融危机之后，还发生了一些变化。这个由于时间关系，我不去展示了。<coughs> 那么，这个贸易格局的变化带来的一个问题，我们下面要讨论，就是说，习近平政政府面对的这个新的贸易格局的变化，他会遇到哪些问题需要处理？ 我自己考虑呢，有这么几个问题是需要关注的。首先，我们要从根本上来看一个问题，就是中国为过去三十年经济的发展，实际上奉行的是一个出口导向的经济增长模式。今天上午的谈话当中，有的学者呢可能还不太认同这个中中国出口导向的这个问题，但是我们一般承认，就是没有这三十年的这个。 对外开放当中的这个出口啊，中国经济是不会有这么迅速增长的。但是这个增长出口导向的模式，在二零零八年之后呢，就表明它是难以为继的一种增长方式了。就是说你，你你的国内的经济一半以上仰赖于国外的订单，仰赖于国外国外的市场。 当国外的经济处在一个良好状态的时候呢，大家一切都 OK。但是当你国外的无法掌控的市场出现了急剧的变化的时候，我们这个出口导向的政策就就就,就出问题了。我们这个零八年的时候，沿海地区，尤其这个珠三角受到的冲击比较大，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地区主要是出口导向的区域。 所以呢，现在到到就是实际上是从温家宝呃这个胡锦涛温家宝政政府那一届的时候，到了后期的时候，他们也都开始检讨，要逐步的改变这个增长模式，由原来的这个继续扩大出口，转向了这个出口进口平衡，然后。 这个三驾马车当中，这个稳住这个出口这个马车，就等等这样的一些政策改变，都预示着对这个模式要继续调整。那么到了习近平时代，我想这个调整会继续延续下去，就是扩大内需，减少外需对中国呃经济的带来的不确定影响。那么第二个大的问题是不平衡的问题，外外经贸的失衡问题。 我前面讲过，我们的三十年的对外经贸政策的一个关键点是保持安全性，安全性当中又是强调这个平衡性。但是事实下来呢，这个失衡的问题是扩大了。那么这个失衡的问题扩大是一方面，但另一方面呢，这个失衡是不是马上就到来危机？这个我们看法呢，在中间可能还有一个传导机制。现在之所以这个。 对外经贸关系的严重失衡没有发生危机，这个是中间的传导机制还还暂时没有发生什么破裂现象。但是，当如果真的是有这种情况的话，那这个带来的滚雪球的效应是很厉害的。今天上午，有的学者也提出了，就是对你对中国的这个这个双顺差的问题是吧？这个经常账目和资本账目上都是这个都是这个都是顺差。 包括我们的外汇储备已经达到了三万四千亿美元，那这些都是一个失衡的表现啊！这种失衡的表现情况下面，随时都会冲击我们国内的经济。那么对这样的问题怎么解决？短期内可能它不会带来一个危机，但是你从中长期，你如果不去早时候想办法解决这样的问题的话，这个问题早晚是会一个引引定时炸弹。 所以这是一个面临要解决的问题。第三一个呢，我觉得最近几年，尤其是在零八年之后，外贸争端、外贸纠纷啊增加了。我这个数据没带来，但是我们一个同事他做过一个统计，他对比了一下，这个 WTO 加入到这个零八年金融危机爆发这一段，这个外贸的争端主要是跟中国之间发生的贸易争端，数量比较少。 但是到了零九年以后，由于这个金金融危机以后，各个国家为了摆脱这个危机对峙影响，纷纷把这个摆脱的一个出口放在针对中国的这个反倾销政策。这个时候案子急剧上升。那么新的一届政府怎么来面对这个贸易争端的问题，这是一个考验。搞好了呢，大家都是赢家；如果搞不好，大家都是输家。因为客观上中国还有比较优势。 那么世界还得承认中国的这个比较优势，中国的廉价的产品还是有竞争力的，呃，外国的消费者还是愿意买中国产品的。我去日本的时候，我陪着他们到那个日本的百元店里边所有便宜的东西都是 Made in China，所以这个事实你改变不了。但是你的贸易争端，你最后要导致的结果是两败俱伤。那么。 这个这个的问题啊，如果在习近平时代如果解决不好，甚至让这个贸易战演变成了一个范围扩大的一个，我们想想这个二次事件怎么打起来的，是吧？二九到三三年那场世界经济萧条的时候，走出这个萧条以后，各个国家的利益不均衡，最后一步步步最后，由于经济利益的不均衡，经济利益的失衡，最后一步走到了战争的道路上来。 我去年在年底在仁川参加那个亚洲经济共同体论坛，那个研究经济史的美国教授，他是那个那个洛杉矶分校的加州洛杉分校的，呃，罗兰，他就预言，他说这个危机还没完，这个危机有可能诞生极权主义国家。他就把这个二这个这个二九三三年那次金融金融金融危机发那个经济危机的那个历史做比较，他这个话当时我们听的觉得不太可能吧？ 但是你看看现在的一些情况的发展，你看看中那个西亚的一段乱象，我们不得不承认，由于这个经济危机，当然这个中亚的这些这些西亚的危机是在九幺幺事件之后开始酝酿起来的，不是零八年是酝酿起来的，但是零八年金融危机会加深这场冲击，这个是毫无疑问的。 那么中国身身临其境，如果中国在处理贸易战问题上，如果没有一个为各方所接受的一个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一个政策的话，这个问题发展前景是前景堪忧。我个人有这种忧郁之感。那么第四一点呢，这个习近平时代会面临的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样避免这个更多出现的这个对能源和国际市场的依赖性问题。哎，美国人已经意识到这个问题了，他在。 金融危机之后，他就开始开启他国内的沿海的这个石油开采。他要把他对中东的，他叫中东，我们叫西亚，把这个这个石油的依赖度降低，确实很成功。他现在已经啊，包括日本在内，日本现在他在两千零二年的时候，他把日本日本把他的煤炭煤矿全部封掉了，但是他现在核电关闭，然后重启煤炭。 冲进煤炭以后，日本的环境会恶化的，这个大家都公认的。煤炭是一个在所有能源当中是最不经济的能源，但是没办法，它要寻求另外一种出路。那么我们中国现在是百分之五十七的石油依赖率，百分之五十的天然气依赖率，和甚至我们现在煤炭，中国是煤炭大国，现在也开始在进口煤炭了。 所以这个问题确实是一个习近平时代需要面临解决的问题。由于时间关系，我不展开了。那么我特别的强调一下，就是说我们的挑战是通过这样的一个图形来看到了。这个我把它叫做是从一个双球双缺口转向了双顺差的这么一个中国的对外格局、对外贸易格局。你看，再到。 这个这是八五年到九五年这个数据，我们的资本项目经常项目基本上都是缺的，或者是很少的，对吧？那九六年之后有一个迅速的上升，以后又下来了，到了两千零三年、零四年以后急剧上升，就是由中国的经济的对外贸易格局是由原来由双缺口模型转向了双顺差模型。 那么，如果你你在这样的一个大的格局表现上，如果你不改变你的出口导向模式，从经济学上来讲是不合理的。哎，以前在双缺口模型的这个格局下面，我们当然需要招商引资，我们需要大量的出口，大量的外汇吸引外资。但是现在你的格局已经发生这样一个彻底的变化，你在维持原来那个增长模式啊，出口上是肯定就是。 有问题的，经济学上来意义上来讲是不合理的，所以之后怎么办呢？这个时间好像还有一点我简单说几个我对区域合作的看法。第一个，关于中国跟 TPP 的关系，这个前面张老师对 TPP 讲了一些，但是意犹未尽啊，这个讲点到为止。我觉得现在正我们跟美国的关系，这个在对外经贸问题上的一个焦点就是。 怎么来对待这个 TPP 的？这个 TPP 呢，是显然是按照美国人的这个标准设置的一个最完美的呃国际贸易准则啊。这个准则的起源，我觉得要从反思 WTO 的失败考虑，因为当 WTO 签订的时候，大家都迎接全球化的曙光，都认为从此以后世界经济会进入一个康庄大道。 但是后来 WTO 的几次敏感性产品的这个谈判问题上，均以失败告终。这样的情况下，导致了区域化合作的方案的出笼。这个这个这个问题啊，好像学者都没有讨论。其实我觉得，全球化的进程由于 WTO 的原则不能贯彻下去，而遭到了重大的挫折。 WTO 的很多准则，有人说是太高了，所以各个国家达不成主意，达不成协议。那么你达成的协议也是有问题的。现在按美国的 TPP 来讲，显然它的标准是高于 WTO，所以不排除美国人想利用这个高于 WTO、高高于其他的这个贸易这个条件，来经济上改变一些国家的内部结构的问题。 这个是美国的 W 这个 TPP 的这个一个基本的企图，而且 TPP 最初并不是美国人提出来的，是由其他几个太平洋国家提出来的。那美国人看到了这里边有这个巨大的这个潜在的价值，所以他很积极的了。那么我们对 WTO 呢是处在一个比较两难的境地。最近我听那个我看境外的一个报道说，中美国国、呃、国务院发言人说，中国已经表达了愿意，呃。 这个参加 W 那个 TPP 谈判的这个、呃、这个发言，我呢是觉得不太可能。虽然有人硬是说这个习近平总书记，呃，在见到奥巴马的时候曾经说过，说中国可以考虑呃参与 TPP，但是我个人判断 t P p 这个条件是中国不能接受的，是无法就，因为 t P p 有几个很关键的地方，第一个是财产权的界定问题，他要求。 按照 TPP 的国家的财产权应该达到市场经济的那个私有化的程度，那么大家知道中国是基制度的基本点是公有制，所以在这个基本点上是很难达成一致的。第二点呢是关于国有企业的地位问题，这也是动了中国的制度的一个根本。我们国内虽然反反垄断，但是我们还是承认我们国有经济的这个这个主体地位。 所以在这样几个他要改变你制度属性的情况下，你去跟他谈这个问题，等于是，呃，这个浪费时间，或者说你或者改变主意了。我想，中国习习习习,习,习近平总主席考虑要有些别的想法了，否则我们不敢说中国人这样的谈判。所以 t p p 这个问题，我觉得他或者是变成少数国家的一个协议，或者是无疾而终。 关于第二个问题，现在是在东北亚这个讨论很激烈的，就是 CJK 的 CJK 的 FTA 的问题。这个我们几乎参加所有的会议都会涉及问题。CJK 这个连这个提法本身都是很有意思的。比如说我在韩国，韩国教授给我讲的是 KCG，呃 k j c f t a 我到了日本以后，日本告诉我是 CJK，只有我中国人是按照。 英文字母的顺序叫 C J K F T A，所以你看在语境的使用上，三国是有各有各说套，这是很有意思的，这是一个呃随便。那么 F T A 到现在只有在今年三月份启动了一个副部长级的一个谈判，最后就没有下文了。那么去年我在十月份，我有一个文章发表，就是我说 C J C J K 这个啊，由于在中日中。 呃，这个中日和韩日之间都有一些历史遗留问题、领土问题，这个恐怕前景暗淡。但现在看来，我还是坚持这个看法。但是我坚持的看法，并不意味着我们放弃 CJKFTA。现在有一个缓和步骤，就是中韩先建中韩的双边 FTA，达成以后再跟日本进行这个三国的会谈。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步骤，也是。 多方共赢的，但是有一点，CJKFTA 如果政治上不解决一些问题的话，还想看过去那样出现什么正能惊热、正能易热，还想维持那样的格局，no，no no way，啊，我是这么一个看法，对吧？当然，这个日本我有一个担忧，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日本跟中国之间的贸易啊。 会下滑，这个有个图对比了一下，中国跟日本、中国跟韩国这个贸易对比是吧？这个看得很明显，韩国是一路高歌猛进，这个日本对中国的贸易这个是越拉越近了，说再过几个月可能就是呃平衡了。这种平衡实际上是一种不正常的平衡，要我看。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没有突破的情况下，中日之间的贸易会降级。 会降级，由过去的主要贸易伙伴逐步降为次要的贸易伙伴，这个其实是双赢的局面，不是双，呃，这不是呃，这是一个双输的局面，而不是不是一个双赢的局面，好吧？这个后面有些问题，我时间到了，我不占用时间，谢谢大家。